教育部和中国信托反毒教育基金会合作试毒揭开毒品上瘾的真相反毒教育特展，即日起到5月14号是在花莲县立美术馆展出，透过5个主题展示区，把特展主轴拒毒、反毒、健康、幸福的讯息要传递给所有的民众。试毒揭开毒品上瘾的真相反毒教育特展16日上午在花莲县美术馆揭幕。本次展场共规划只要吸一口毒品成瘾、失落的灵魂、瘾头来了及毒为何物等5个主题展示区，从药头的话术、同侪的影响到成瘾者脑部的科学研究，多面向探讨毒品上瘾的真正原因。我想反毒是一条非常辛苦的一个道路，它也没有办法一步到位，只能透过一步一脚印，大家慢慢慢慢的来强化。但是我相信经由今天的一个反毒特展，我们是刚刚县长说的是一个健康活力的这样的一个方式，让我们的民众能够自然而然的在这样的一个参与的过程当中来真正的认识毒品，而且他要拒绝毒品，很勇敢的跟毒品说 no， 我想就代表我们就成功了。把反毒还有毒品的危害，危害的人体以及危害家庭，甚至危害到社会，影响到治安，这个整个影响链，把它让严重性让家长看到，让老师看到，而体面命，让我们孩子知晓，唯有知晓，唯有心中有感动有触动，才会他的自省以及约束力才会够强劲。教育部花莲县联络处与花莲县府教育处广邀花莲地区高中职国中小学校，并协助安排交通接驳，且盼让偏乡学子都能有机会认识毒品的危害。这次特展更以贴近民众生活的方式切入，结合科技，以互动装置、声光效果以及亲身体验，要以简易却有效的方式传递讯息给民众，让反毒意识升值心中，产生自省与约束力，进而抗拒毒品的诱惑。记者张邦彦花莲市报道。